台东清北片对慈松、关山一次跳到海南片的台东市区海滨公园，就有几下十间脚踏车的出租店。按多年来主要作为生意，就是日本人三年以上的天通藏茶。因为像这种茶呢，起点不是出按道理，大家直接就会起点一哪一起。永远在本人看到起到公路上违规的，在造成的交通事故，引起按道嘛个纠纷。台东县政府虽然讲从去年三月的提出台东县慢茶管理实施条例，我来规范天日铺出三年以上的茶叶，不过一直到一下都无正式立法。古所也调查者，也是当地的民众都知道多麻烦。其四郎茶也是西林的天通四郎茶，往慈松八郎抬头也是陆亚中天村。黑暗多年来，慈松关山陆亚也着收菜，最离偏的离行方式。不过，今日上日的西林天通茶，当作出现违法起的态度后，老海牙奥多拜抢路，莫在欧北天造成交通事故，当作引起民众怪异闹冲突。台东县政府虽然在去年三月提出的推动慢茶管理实施条例草案，而规范三年以上的慢茶茶体的规格，制定时间路段来时，再一次忙正式立法。老田方的农民呐、啊，伊做造成一条像交通事故安尼，啊，其实嘛会问了条农民做造成一条困扰。那预计在今年的三月的议会定期会就会去审。要引进三年以上的天通茶，用是法拉必博。茶体但是无经过认证的品种茶，故说就算泡茶业者为以下部位履行品安检，希望证件发生事情，则当家要出揭茶体无合法，理赔会有争议。那如果是一个不合法的载具，那保险公司怎么会去保险？民众也是业者也都服役，希望县政府做得更加来立法，同时判公堂费建立强势，本慢茶实施条例做得合乎设计的需求，证件做得执行合一。下个新闻陈伟，台东报道。